孩子感染新冠咳嗽不断怎么办？儿童感染新冠大多表现为无症状感染，或表现出类似上呼吸道感染的症状，如咳嗽、咳痰等。不少家长还是很担心，因为许多针对新冠的药物是为成年人设计的，适合儿童的不多。好在最近世界中医药学会联合会儿科专业委员会发布了儿童新冠病毒感染者中成药防治方案，针对轻型、普通型新冠中咳嗽较重的患儿，推荐了清宣止咳颗粒、莲花清咳片、小儿肺热咳喘颗粒、口服液这3种药物对症治疗。里面提到的这个莲花清咳片，宣肺泻热、化痰止咳，有助于减少痰液生成，降低痰液粘度，促进痰液排出，治疗新冠肺炎临床缓解率达到98.61%，纯中药配方，不会产生药物依赖。家中有患儿的家长可以关注一下。